右后轮响，右后轮什么响？就是异响，就是一打转向的时候慢，低速打转向，噔噔噔，那个吗？对对，咯噔咯噔咯噔，就是时速230，左转的时候啊，对对，左转右转的时候，对对对对对，很简单。修没修过？没修过，上交回应该让你换插油器总成3万左右。啊，是可能是，但是可能是插油器转成，他说插油器没有问题，没检查出来。半个小时吧，给你弄完，最多1个小时。我正好给你试一下都。要是给你，您坐副驾，您坐副驾一块试。卫士10台车至少得有8台，再多一点不夸张的，就是10台这边得有10台。前有这个问题，您从哪儿来的呀？从葫芦岛啊，从葫芦岛来的。凉车严重，热车轻，而且是偶发性的，有的时候有，有时候没有。对对对，7、8万公里啊，9万多了，早的3、4万公里、4、5万公里就有。对对对对，来了啊，2下，噔噔噔，就这感觉吧？对对，比这声大啊，是是是，你凉车严重又不说呢，你热车就轻了，现在算是轻的，来了一下，2下，来了来了，对，这现在是轻的，特别凉车都是很严重。行，知道了，都是这个问题，您稍等一会儿，一会儿就给您出方案了啊，很快。这种故障处理起来还是比较简单的。来，把车都完了，清洗一下，再塞进去，保证搞定。来看看，就这个插针洗完，再给它塞回去，这个问题必须搞定。已经修完了啊，开始试车。路虎卫士哪台车啊都逃不过这个问题。如果你的车也有问题，回来找二哥，保证给你解决。